嗨，各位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好。大家好，欢迎来到素朴佳品直播间。那素朴佳品打造清新好生活，我是丹哥。那我们今天礼拜一中午的时候，然后我们今天会来介绍2个好的产品。那我大概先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客座主厨阿凯他又出现了。他通常大牌都只能在于我们的上班时间才能够邀请到他，不然的话，以往他都不出场的。他晚上是不出场的，他只陪小孩，好不好？我上个礼拜有没有出场？上礼拜有吗？啊，上礼拜那天我刚好我不在。你这样礼拜不是你们都是临时发通告。临时发通告，不好意思，我下次我会在半年前就敲你一个通告，好不好？半年前啊，半年前，因为重点是半年后我不知道在不在。因为我应该要这么说好了，因为阿凯他真的他时间是坦白讲真的有点难瞧。上次那个碰碰是真的千交代万交代才去瞧到这样子的一个档期啦。那我今天也是早上上班9点遇到他的时候，马上跟他说：阿凯，拜托一下，今天中午来协助一下。我们今天会介绍2个好产品哦。然后因为我们礼拜一的话，我们之前都是介绍那个酒品的部分啊，但是我们后来有讨论一下，就是说我们是今天原则上也是希望是围绕在以食材，因为食材的话，在我们之前的播出的档次里面哦，食材其实收过大家还蛮不错的一个热烈回应哦。那会希望是我们针对食材部分再加开，那但是呢，我们的那个精酿啤酒还是一样会再继续再来跟大家去用一个不一样的方式来呈现哦。那现在目前线上的朋友，如果上线的话，可以跟我们打声招呼哦。Hello。那我们今天的话会介绍2个食材哦，我先稍微提一下。我们之前在去介绍食材的话，都炒虾。那今天的话，炒虾一样会围绕在炒虾，但是它会比较小一点的 size， 但是呢，它的分量是比较多。那炒虾在开始的之前呢，我有跟阿凯稍微聊一下。其实像我们一般我们去那个菜市场，大部分我们在市场的大部分都是买到的都是白虾。对。那炒虾的话跟白虾有什么不一样？可不可以请阿凯来让我们线上的朋友大概知道一下？因为其实像我去菜市场买哦，坦白讲，我每次买就买猪肉、牛肉，然后地瓜叶，然后可能青江菜，大部分我会买就买这几个。如果是买到海鲜类，我就真的不会买，就顶多买鳕鱼或鲑鱼而已。如果说是不是能够透过阿凯这边来帮我们介绍一下，其实在市面上炒虾跟白虾它的差异点在哪边？那也许它的营养或等等成分有什么不一样的？怎么了？好，我们介绍一下炒虾好了。对，因为我们今天卖炒虾啦，炒虾它又叫做斑节虾。斑节虾。对，斑节虾为什么叫斑节虾？因为它的虾壳身上啊，因为有一节的那个斑，有没有一节一节的斑痕？有没有？哦，对，在这边嘛，可以来给我们现场看一下哈。然后炒虾哈，基本上它跟白虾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的口感，吃起来比较 Q 弹，比较 Q 弹。对，白虾的口感看起来会比较软。然后吃起来稍微比较软一点，然后白虾吃起来会比较散吗？是这个意思吗？对，肉质比较软一点，但是也是还不错吃啦，不错吃。只是说，如果以口感来讲的话，你吃炒虾的口感会比那个白虾的口感更好。所以当然说炒虾，我们一般在市面上买炒虾的价格会来的又比那个白虾还要再贵一点。所以说炒虾的价格会比白虾来的贵。对，一定的。了解。那像我们今天跟线上朋友来去推荐的、来去推广的部分，我们是以20批，所以20批就是这一盒里面它有20只。我们之前的话有跟朋友们分享过6批跟8批嘛。对。那这一次我们要是介绍的是20批。那20批的话，它的分量，我们刚刚请师傅煮的分量就是这样子，是20批的量嘛？没错，一大盘哦。这么大一盘就20批嘛？对，没错。哇，很棒。这个的话，就可能在家庭聚会啊，或者是说我们今天礼拜5的时候，下午要下酒菜的时候，我觉得这一道菜也蛮适合的嘛。对，这是最适合你的啊，真的。你跟碰碰都是酒鬼。没有，我们是品酒，我们是喜欢享受生活的人，不是酒鬼。今天这个没有喝可以吗？这个没有喝可以啊，礼拜1要清醒一下啦，上班前要清醒一下。对，第一天而已。那今天我们这道菜是什么？什么样的料理方式？今天这道菜是盐酥虾。盐酥虾。我们就是针对虾子的大小，我们可以去做不同的菜色。对。像上次你有吃到
你吃8P 的时候是吃什么？8P 哦，胡椒虾。我都吃到的，后来都忘记了，应该是第一次吃胡椒虾没有错。对，第一次是吃胡椒虾。我说真的，上次我吃胡椒虾，那个真的很过瘾。对，那一只就打架，然后就像你讲的哈，它的肉质真的是 Q 弹，对，然后多汁美味。对，上次你们请师傅他调配的话，我觉得那个味道是真的，我觉得恰恰好。对，它不会让你觉得太死咸啊。然后6P 你有吃过吗？对不对？6P 也有。你都专门吃虾子哎。对啊，一定要的。年纪大了要稍微保养一下要注重一下。难怪体力都没退。真的没有退。对，那个6P 你也是吃，但是你有没有发现6P 或者是8P，他做的料理会比较稍微比较简单一点，就是不是炒一炒、烫一烫就结束了哦。可是20P 我们感觉看起来就复杂多了，对不对？对。为什么20P 我们会做成像咸酥虾这种料理，就是因为我们让它整只虾子都可以吃了。而且连虾壳也可以。对，连虾20P 就是连虾壳都可以吃，所以你在家里，如果你要用气炸锅也可以，起一点点小油锅来炸这个虾子也可以，其实都蛮好炸的，而且很简单，而且这个虾壳你稍微炸一下久，那个时间你掌握的好啊基本上它吃起来是酥酥的，然后整只虾子都可以入口。害我都吞口水了，因为看到刚阿凯他有说，其实虾壳的话，我们有时候在料理像海鲜类的话，我们会比较小小的留意一下啦，就可能它有带那个硬的会刺的嘛。对。所以你们刚刚说的，它的虾壳，我们今天试的料理方式用咸酥虾。对。那它的虾壳是有把它剪掉。上面尖尖的部分我们有稍微把它剪掉。对，有剪掉。须是没有关系，但是前面这里有一个尖尖的地方，大部分我们都会把它剪掉。这里把它剪掉，然后还有头这边把它剪掉嘛。对。OK， 那我们那个脚呢，就是有它那个小只那个脚，也需要这样子方式来料理。小只的脚不用，基本上它下去炸的话都会酥了。真的哦。对，它酥了就是可以直接吃下去。哦。然后你吃咸酥虾跟你之前吃的那种6P、8P 的虾子不一样哦。6P、8P 的虾子我们主要是吃它的肉。对。但是咸酥虾你在我们这个20P的你不要小看它小。对，就是因为它小，所以它的壳炸起来，它的壳比较薄，炸起来的话会比较香，会比较酥。哦，对，而且其实虾壳都可以吃，你知道吧？甲壳素。对，没错，很棒的，很棒。对，所以整只虾都可以入口。然后它的肉基本上保有，你等下吃就知道它保有原本炒虾它应该有的弹性，但是不会到太硬，因为咸酥虾你有可能会怕它吃起来，因为壳已经稍微酥酥脆脆硬硬的了，对，然后肉还是硬，不会，它肉是软软，然后 QQ 的这样。这个是不是跟我们像有时候去你看，这个摄影大哥你就自己先刻了一尾了哦。我手拿过了。哦，你手拿没关系，我可以接受。我想要说的就是像 K 膏，对 ，K 膏的方式也是像这样子嘛。类似也是这个样子。那他有的时候像我小朋友，他对虾子也稍微有点过敏，他有时候吃那个 K 膏的话，那个西虾啦，他可能就吃下来会痒痒的嘛。这个是比较是西虾才会这样子吗？还是说我们一般的虾子都会这样子？如果你对虾子过敏，基本上都会。但是如果你对虾子过敏的话，你另外一点就是你不要去吃头。不要吃头。对，因为其实它的虾子会过敏，类过敏素里面最多就在虾头这边，虾头过敏最多这样，所所以你尽量吃。身体你可以试试看啦，我不能保证说完全都没有，我就来试看看。但是虾头你就少吃一点的话，应该基本上过敏会比较减缓。所以我的意思是讲说，不要小看20P哦，因为20P有20P的做法，然后6P、8P 或者是4P更大。像是你上次上个礼拜又吃明虾，是不是？又被你发现了。你都专门吃虾子对不对？那礼拜5就是好野人派对，就是要吃好吃的东西。对啊，我只想说那个 Lucky 不是有在反应吗？有吗？对不对 ？Lucky 说反应他瘦了啊！你怎么感觉越吃越壮啊？对不对？当然要越吃越壮，因为这是好东西嘛，对不对？没有对，所以我们刚才最主要就是虾子啦，就是虾子那个大只小只各有各的做法，然后吃起来它的口感其实各有各的特色，没有说哪一种特别的好吃还是怎样，只要会料理会处理的话，基本上都不错。那像这一道菜的话，因为就像刚刚凯讲了，它吃起来的肉质是 Q 弹鲜美的。那如果在家里的话，它是要先把它像我们刚刚说的壳尖剪掉，然后再用那个油锅去去酥炸吗？对，2种做法啦，就是
如果你要炸的，就是气炸锅，对，气炸锅，不然就是起一个小油锅，油不要太深，大概超过2公分厚就好，其实也不用让你用2公分的高度就好了，下去炸，对，这是一种方式，对，好，另外一种方式啊，如果有烤箱，把烤箱火吹到最大，对，开到最大。然后我们虾子先把它烫过，烫过稍微烫一下，烫过之后大火烫一下，然后进去烤箱烤一下，对，烤一下它的虾壳也会稍微有点酥酥的，这也是一个方法。然后烤完之后或是炸完之后，我们再去炒葱姜蒜辣椒这些末，然后炒一炒，爆香就好了啦。再加入这些虾子，然后撒一些胡椒盐，这样就可以。胡椒盐，因为好像这种比较重口味的话，都是可能要胡椒盐跟蒜末这些去调味嘛。对，了解。各位线上朋友可以看到，这个就是这么一大盘，刚刚已经被我们偷吃2只了。这么一大盘的话，它是我们今天要销售了这个20批的炒虾，就是斑节虾。像我们刚刚有提到了，它的口感是 Q 弹的。那呢，我们今天的一个优惠价。一般市面上的话，它卖的话，一盒大概落在于200块左右，180到200块啦。那我们今天呢，只要一盒就是160块，20批的一盒是160块。那如果说你喜欢的话，也可以跟我们其他朋友们一起来去做一个集体的购买，就是团购啦。我们今天可以给你们一个优惠价格，一盒的话20批的炒虾它是160块，对。那如果4盒的话是多少？500块哦，500块哦，4盒是500块哦，而且这是冷冻的，我们在捞起来完之后就把它抓起来完之后是急速冷冻的，所以它可以放在冷冻库里面如果说我们今天这个礼拜吃不完的话，下礼拜可以再继续吃，所以说在保鲜保存的方式都是很方便的我说一次今天这个20批的话，它是一盒这样子，一盒的话是160块，160，那一个优惠价，一次买4盒就是500块各位朋友可能也要好好把握一下。我们今天来推荐这个炒虾，20批的炒虾。好，线上朋友如果喜欢吃虾子的可以让我们知道一下，来帮我们分享一下彭维健，你刚刚有吃到很酥脆没错，真的很酥脆，好吃 Q 弹，跟我之前吃的那个6批跟8批，它其实料理方式不同我觉得它呈现的风味也会不一样。好不好？那如果说喜欢的话，麻烦帮我们 A01+1，就是我们今天的炒虾20批的炒虾，它是一盒是160块，如果你一次买4盒的话是500块。OK， 好，那我们接下来进行下一个产品我们今天呢会来去推荐第2个产品，我觉得第2个产品很值得来去跟各位朋友分享它是我们今天是用日本信州辣味噌，对然后它名字有点长，辣味噌松板猪我们今天是来用一个辣味噌松板猪，它是一个调理包，给各位看一下它是一样是个调理包。那这个调理包的话，就像我们素朴佳品一样，我们希望是让我们的线上朋友购买的朋友，他用一个最快速、最简单的方式，能够去买到这样子师傅级饭店师傅所做的一个调理包。那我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今天为什么要介绍它？因为像在日本的话，我知道很多日本人他都喜欢每天早上都会来喝一碗味噌汤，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有一句俗谚说啦，日本人他们生病的时候不会花钱去看医生，你知道他去干嘛吗？去花钱去买一包味噌去买个味噌来吃，因为在日本来说，那个味噌的话，它算是有一个生机饮食的生机养生的一个概念啦。他们是透过一些豆类，然后去做发酵，跟米还有豆类再加上一些盐巴，这样去做调味。那只要我们想到说，只要是发酵类的产品，其实像那个我们优格优酪乳这种有经过发酵的一些好菌种，那在我们肠胃里面都是很有算是很不错的一个饮食概念啦。那日本人的话，就像我刚刚提到的，他是每天都会去喝一碗这种味噌汤。那我觉得他们对于养生的概念，他们是很讲究的。而尤其我看一篇报道他就说，其实，在亚洲亚洲人他是吃盐巴的部分他那个食物的带盐巴的量是比较大。那但是反而是在日本的话，他们得到这种比较不好的疾病，就可能癌症或等等之类，或高血压，他们的比例反而是比较少。那有一个研究报道就说，因为他们是每天都在吃这个味噌味噌。那今天也请阿凯来帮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它的食材里面的话，我们今天是用的
日本的信州味噌，为什么阿凯会想要用这个日本信州味噌啊？因为信州味噌它吃起来，哦，它不管是腌制物品还是说那个我们在煮菜啊、做味噌汤啊，哦，它的味道会比较风雅一点。风雅，你居然用风雅这个名词来形容？碰碰是文青人啊，文青人，我们要跟上他，你不要跟他变成像假文青好吗？他说他是文艺青年，所以我们要这个现在开始开始用语开始不随便用语了，对，不随便用语哦，比较有文艺一点的感觉，是，就是基本上它吃起来味道会比较淡，然后会回甘，不会像一般我们吃到的红味噌啊，还是那种比较黑色颜色比较深的大豆味噌，对，它的口感吃起来就会比较咸，所以我们今天比较冲，今天是白味噌，比较淡一点，对，信州白味噌 ，OK，然后味噌的话，基本上如果是一般的味噌，哦，一般味噌大概它发酵都是1到3个月就可以了，1到3个月，对，1到3个月我们就快速发酵，有科学发酵的方式，对，工业发酵的方式。然后信州味噌的话，它是属于长时间、长期发酵的，所以它的发酵时间，你要吃到信州味噌，它的味噌大部分每一包的，你买到的味噌，它的发酵时间都是1到3年不等。所以它养成时间比较久。它的发酵时间会拖得比较长，所以这是天然发酵的，跟我们一般买到的什么那些工业味噌啊，对哦，那个超市买到的比较便宜的啊，10几块、20块的味噌是不太一样。不太一样。对，它是自然发酵的味噌。对，了解。它的味道会比较风雅一点。风雅。对，然后有回甘的那种感觉，有回甘，对，讲的我都流口水了。对，所以吃起来的话，哈，基本上可能只有碰碰这人了解，因为我记得我上一次有跟他我好像都跟他直播这不知道是不是他这一档东西，我直播他2次，跟他一起做过2次的样子。他吃过一次就爱上了。对，他文艺青年。文艺青年 ，OK。那好，那我们来像我们今天的像这个。调理包，其实调理包的话，其实它一样，它的保存方式也是这样放在我们的冷冻里面。而冷冻的话，如果说你在家庭要去使用的时候，一样放在一个煮滚的热水里面嘛，就直接把它丢进去。各位请放心哦，直接把煮滚的热水丢进去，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包装，它都可以耐热到大概120度以上嘛。对，这个可以耐水温到120度以上，这个包装它是有经过验证的啊，所以说各位可以请放心，它是可以直接丢下去。那丢下去完之后，大概刚做的时间大概3到5分钟，它就可以整个在起锅了。水滚。对，水滚我们就可以整个起锅。那我们今天的话，我们会来有一个应用方式啊，我们会想要来做一个辣味噌松板猪，对，然后来煮粥。煮粥的话，我们待会也可以看到一下哦，它其实它煮粥的话，它会有个算是一个吃的会比较有个饱足感。对，有饱足感的话，那它又营养，因为它那个米粒的话，它可以吸收到我们的汤汁里面，所以说是很不错的一个料理方式啦。那阿凯这边的话，你就边准备哦，来，请说。这是上次碰碰他有提到的，就是上次我们本来说要做粥嘛，对不对？然后后来没有做，然后这次我们就把这个料理做一个运用，然后做成粥这样。对。阿凯，我们不好意思，我们刚刚还没提到一个，就是说我们是用白味噌，但是你看一下它的汤头哦，来，我们镜头看一下，它汤头的话，感觉有点颜色不一样嘛，这个是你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它主要颜色会变的原因呢，就是它本来其实是白色的，就是像这个白色的，对，是因为我们加了红辣椒、韩式辣椒粉、韩国辣椒粉哦，然后它的颜色就会有点偏橘。偏橘。对，它让它偏橘。这个颜色也蛮漂亮的啊。我们把它加入辣椒的原因呢，就是因为那个，你要干嘛？不要害羞。主要是辣椒的话，它可以提味啦。可以提味。对，提味。然后这道菜啊，待会我们煮粥的时候啊，你稍微有一点点辣会更下饭这样。现在夏天嘛，夏天我就觉得有点吃一点比较开胃，对，就是酸辣的感觉，我觉得那个都是对于身体啊，或者是说整个食欲会大增啊。对。然后我们就是我们买回去之后，就是把它汤汁拿起来，对不对？倒出来，然后料我们先放在里面，料其实蛮多的。其实你刚这样子一包大概多重哈？这样你说这个吗？对，有500克哦。500克嘛，500克这样一包，我们固形物的话，大概也应该有超过1半以上喽。对。固形物差不多有
250克左右。对，可以看一下哦。它固形物的话，除了我们刚刚讲的还没介绍到的一个另外的重点，就是我们的松板猪嘛。对，那里面还有蔬菜，有玉米，然后我刚刚看到好像还有豌豆跟杏鲍菇嘛。对，这大概这几个为主。毛豆也毛豆、杏鲍菇。对。然后还有玉米。对。然后还有刚刚要提到的我们那个松板猪。松板猪的话，我相信各位应该对松板猪这个名词应该不陌生啦。我想要补充的就是一头猪就是2片肉，嘴边肉啦。对，这个脆皮吧。为什么会找它呢？因为它的吃起来的口感会比较有 Q 弹。对。坦白讲，吃起来真的有点像那个那个叫什么？炒虾一样。对。像我们卖的炒虾，它都吃起来是 Q 弹，然后它不会让你觉得润啊那嘎贝糯啦。主要是它有在运动啦。对，没错，它有在运动。就是有运动的部位，它的肌肉会比较发达。它发达的话，它的吃起来的口感就会比较好一点，比较紧实一点。对，而且你靠近嘴巴这个地方啊，就是后颈这个地方也是油脂分布最平均最好的地方，所以你口感好，再加上你有油花，所以它吃起来就是有一种润滑的效果。对。所以说它的油花分布是很均匀，它不会说可能集中在某个部分这样子。不会，松板猪就是松板肉那一块肉就是它的特色，它的特色就在这边嘛。对。OK， 那像我们如果是到了这个煮过的白饭啊，它倒下去的话，我们要怎么去判断说什么时候大概可以起锅？是等到米粒它整个是比较膨胀的时候嘛？对，我们稍微煮到这又分2种哦，一种就是有的人喜欢吃就是台式的粥，台式的粥的话就是我们刚才讲的有一粒一粒的嘛，对不对？一粒一粒的，然后不会糊糊的。然后如果你们吃那种广东粥，它就会把它煮得糊糊烂烂的这样。对，所以有2种，看大家喜欢吃什么，看每个人喜欢的口味啦，口味不一样都可以。了解。那像我们这个煮粥的话，其实我们在料理过程当中也可以加入一些可能蔬菜类啊，或者是说其他类的产品都可以进去。蔬菜、青花菜、香菇啊，再提个甜味就对。好，我们今天的话，我们阿凯这边在边料理，我们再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一个优惠价格。今天辣味噌松板猪这样子一个调理包，一包500克，然后固形物大概超过250克，那其他都是我们的汤底。那这个的健康又营养的一个辣味噌松板猪的话，我们今天一个优惠的一个直播优惠价，一包是160块，一包是160块哦。各位如果说喜欢的话，可以帮我们按一下 A02+1，A02+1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的辣味噌松板猪哦，这样子一个调理包，一包是160块。镜头上面可以看得到，阿凯他现在已经开始在慢慢的去把那个粥给煮开来了哈，那个粥慢慢有一点浓稠了啦。对，所以我刚才说有看个人的喜好啦。对，你喜欢吃浓一点的话，糊一点的话，你就把它煮烂一点。有一位帅哥说焗得很漂亮，焗得很漂亮，真的。我们这边没有帅哥，只有文青而已。说真的，我在旁边都可以闻得到它那个辣，有点带一点辣辣的那种酸的味道。对，其实就是味噌。味噌嘛，对，味噌的香味。这个颜色我觉得色香味俱全，因为颜色的话让大家看了会觉得感觉那个真的好吃哎。好，那我们今天就这样就好了。我们煮粥嘛，对，我们带一点汤汁，好不好 ？OK， 没问题。我以为说今天就这样结束，我都还没吃哎。没有啦，怎么可能让你吃这么吃不好，对不对？吓我一跳，我想说今天就等待就是这一刻了。丹哥中午没吃就趁这个。真的，这也是我们直播的福利啦。对，然后剩下来这边我们就直接倒下去，再煮一下，直接摆上去也可以的，或者是我们在家里开的话，再吃个味道。对，整个我们在家里煮的话，整个倒下去一起煮也没关系。对。那我们今天难得来，我怕你下次不发我通告啊，对不对？对啊，好吧。对，我还是要表现好一点。没有，我知道怎么煮了，拍盘一下。我知道怎么煮了，下次不发你，我自己来就好了。不要，这样也好啦。妈的啦！阿凯，其实这样子的话，如果说我们在外面啊，像一般那种我们先不要说一般的广东粥啊，如果说像这种类似一个烩饭啊，对，等等之类，这样子的话，我们在外面也大概。一般的餐厅也要大概落在250到280左右嘛，可能280跑不掉哦。而且这样子的量，大概我觉得，你如果再加上饭煮粥的话，你整个倒下去的话，大概是2到3个人，对，就是可能小家庭啊，2大1小，
或者2大，我觉得这样整个料理都差不多嘛。因为基本上两三个人是可以，因为我这边还有剩啊。对啊。哦，真的很棒哎。对，好，就 OK。你试试看。就是上一次我有提到，就是，跟那个我们另外一个金钟的那个主持人讲啊，就是准金钟主持人讲说，煮粥是特别好吃的。真的？对，煮粥非常好吃。那我就不客气了。拌面也不错，对，那你试试看。好。哇，每次都有这种。很烫，真的很烫。阿凯来帮我讲个话，垫个档，我先吃个东西。没有回家就是很简单，就是我们退完冰之后倒出来，然后把饭加进去就可以了。对，然后加进去看我们要吃到多浓稠啦。如果基本上我们还要再加一点水哦，因为我刚才没有忘记跟大家讲，我们还是有再加，像这个汤匙我们还是有加个3-4匙的水，就是基本上就是要把饭煮烂了，再加水，然后跟这个它的汤汁一起做混合的话，基本上就是会一个蛮不错的料理的，对啊。适合加胡椒吗？白胡椒？我是建议都不要加了，因为你就直接吃，对，自己已经有调味，就直接吃里面的调味就好了。对。最好是熟米啦。小编不要问一些奇怪问题，但是熟米啊。因为如果你妈妈在家里吃生米的话，那它煮太久了，对她而言太浪费时间，因为你要先把它煮成。你要把米煮成生米下去煮嘛，当然用生米下去煮是最好的，因为营养分是最好，都不会流失，是最棒的。但是问题是你的时间相对的，你煮这个粥可能就要煮个30-40分钟了。对啊，但是如果你用我们原本煮好，其实这道菜就是我们就前一天可能有剩下来的晚餐的饭啊，或者是中午的饭，然后我就想说，这一餐不吃饭，我们吃一点不一样别的东西，那我们就煮这个，然后加粥下去，就是加这包下去这样煮。另外还有我们之前有卖一个那个刀削面 ，Rocky 很爱的那个是那个对牛腩那一道菜其实也是可以来做这个炖饭，也是不错。其实基本上你说它像粥，台式就像粥嘛，对不对？可是你看你像那个叫什么那个西式的话，这像不像炖饭？像。我们再撒个cheese可不可以？对，也是可以，也很棒啊。再撒个cheese就变炖饭了啊，对不对？它可以用西班牙的米做成这个炖饭。对，西班牙的米基本上也可以，太讲究了，太讲究了，都可以。对，然后你说中式、西式炖饭、稀饭，对不对？咸粥，然后日式，对不对？日式杂炊也是类似这个样子。真的。对，所以你就可以变好几道那种不同样的变化方式啦。变化方式，它的变化方式、应用方式是很广的。没有错。对，那像我刚吃哦。说真的，它的那个米粒它是已经吸收到汤汁里面了，那个很棒。然后再加我刚刚另外再吃一个那个松板猪，哇，那真的是加分。对，赞。今天这一道各位可能要真的好好把握。我们今天的话是直播价是1包500克的这样1包哦。辣味噌松板猪的话是160块。我们今天是 A02加1，麻烦帮我们辣味噌松板猪1包是160块。好，我们今天也会再提供一个优惠的直播价哈。所谓优惠直播价，我们会提供一个组合价。这个组合价呢，像我们今天有介绍炒虾，对，20片的炒虾，跟我们这个味噌松板猪、辣味噌松板猪的话，它可以让各位自己去认搭。你只要可能合并虾子加松板猪，你可能可以买2盒炒虾，对，买8包的松板猪，10入。1500块，反正都是10入就对了。对，反正你就数量加起来是1500，把10入的话，我们就算你1500块，你口味让你自己任选，好不好？让你自己任选。这个是如果是喜欢我们的团购优惠价的话，麻烦帮我们 A03加1。哦，这个是真的很机会很难得哦。就是我觉得像这个炒虾的话，好像也可以应用在这里面哦。也可以嘛。所以说它这个辣味噌的松板猪，其实它的变化性、应用性是非常广的。那炒虾的话，也像刚刚阿凯他有提到，就是你可以去做一个不一样料理方式啊，可能弄一些可能下酒菜啊，或者说清蒸一下，这个都很方便的，好不好？那我们今天接到2个产品，2个产品啊，2个产品3个优惠。第一个的话，它是我们的20批的炒虾哦，这个的话是我们1盒一样是160块，4盒500块哦。哦，记住 A01加1是这个优惠价。第二个就是我们的4盒500嘛。对，4盒500，1盒160，1盒160。哦，这个是我们的辣味噌松板猪，
好不好？这个是一个调理包，然后重量是500克，它是一个即时调理包的一个概念哦。它其实应用方式很广，那个是我们 A02，一包的话是160块。那如果喜欢的话，也麻烦帮我们打个A02加1，那小编他就知道了。那最后一个，我们提供一个今天炒虾加辣味赠送满猪一个组合优惠价，10入你只要自己任选，你可能选2盒的炒虾或者是3盒炒虾，那加起来再加上我们的辣味赠送满猪价值等于10的话，我们就算你1500块，1500块。这是 A03哦，如果喜欢的话，也麻烦帮我们按一下 A03加1 ，OK。那我们今天的直播也差不多到这边啦。那明天的话，我们会请碰碰他来去帮我们一样在中午这个时段，也会来帮我们在线上去做一个文艺青年的一个饮食的方式，哦，让介绍给各位，好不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大概到这边。那阿凯，麻烦下次我敲你洞靠的时候，麻烦要停一下，好不好？半年前没问题，半年前一定会先跟你说。我不知道我还在不在啊？会在。OK， 好，那我们今天先直播到这边，谢谢，拜拜，拜拜。